巧虎智力玩具神奇水笔绘画组。这是什么？这是神奇水笔绘画组。神奇水笔绘画组？姐姐，这个要怎么玩？我来教你们。不过我们要先做一下准备工作。将印章表面浸入杯中，让印章吸水。往黄色笔芯里灌水，将笔芯套回笔盖，等待数秒便可以画画了。准备工作完成了，现在让我们来看看都有哪些形状的印章。这是什么形状？这是圆形。答对了。这又是什么形状？三角形。还有正方形和心形。我要圆形印章。咦，哈哈，哈哈，看我的，啪啪啪！哈哈，真不错。哈哈，我要用笔来画画了。下雨喽，给巧虎画一把伞。完成了。呵呵，真有趣儿！诶，那里有个黄黄的东西，是什么？我来涂涂看。哈，是香蕉。还有许多其他有趣的玩法呢。画栋房子，涂啊涂，小乌龟。用毛巾随意画。哇，好多鱼！哈哈，大手印！小朋友，开动小脑筋，看看你都能画出些什么呢？下次的乐智小天地是我会分类收拾好，玩具、书本，巧虎会和小悟空一起分类收拾好。玩的、穿的、吃的，你会区分这些东西吗？和巧虎小花一起玩分类游戏吧。哎呀，爸爸受伤了，巧虎很难过，快给爸爸贴个创可贴吧。乐智小天地幼幼版，我会分类收拾好，精彩的内容等着你哟。